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旅行兔兔，我是尼哥爸。现在又是我们的开箱时间，现在我们来开箱是这一包，这个是我从那个美国网站上面买过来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哈。这个东西等的实在有够久的，这我去年11月27号下标，一直到上个礼拜才寄到我手上。大家可以看一下多久啊？4-5个月吧。好，那里面还有一个 FedEx 的包装，那我们继续拆。这是什么呢？好，大家看到了，里面有一个，就是这个 Moment Lens 啊。我相信有在用手机拍照的人应该对这个 Moment 的这个品牌不是很陌生齁。那这个是它的手机壳齁。然后呢还有一条哦，对不起，然后还有一条这个手机的吊绳。然后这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哦，这个是它的清洁笔。大家看一下清洁笔。大家看一下清洁笔哈，就是清洁那个镜头的哦，清洁笔。另外一边是什么？一边是哎，它有另外一边才对啊，打不开。它这边显示说要用旋转的，把它旋转开。哦，不对，是用这样哦，这边。大家有看到吗？这个是清洁镜头的刷子，然后另外一边是那个也是毛啦，也是清洁镜头的刷子，一个比较小，一个比较大。这边，那我买的这个是它叫做 Start Kit， 就是说初阶组哈，就是说你进入这个 Moment Lens 这个领域的话，你就可以从这个 Start Kit 这个初阶组开始买。那你现在去网站上面看到的价钱跟我当时11月24号买到的价钱差非常多，因为那当时有搭配的那个玉山银行的一个网国际那个国外消费满多少钱可以折30块美金，然后再加上他当时是黑色星期五的特惠，所以说整个价钱跟现在官网上价钱大概差了将近有30块美金左右，所以大概是差了700-800块。好，那我们到了今天的主角哈，这个 Moment， 它最多人买，也是最多人第一次入手 Moment Lens 的这个镜头，好，就是它的广角镜，18mm 的广角镜。大家可能在想说，哎，奇怪，为你现在 iPhone 啊，或者是什么，大家的那个手机啊，都已经有广角镜头了，为什么还要特别去买一个广角镜呢？其实大家可以想象哦，你可以去看一下每一个手机的那一个规格，它的在主镜头一定是最光圈啊，或者是画质一定是最好的。那如果说是在其他的望远或者是广角的话呢？它就会比较差一点。好，大家可以看一下，我刚刚没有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一打开呢，会有这个一张这个照片。那这一张照片呢，就是用这个镜头拍的。那这边有教你怎么用哦。第一步呢，就是卡进去之后旋转90度，所以这个设计非常好，我非常喜欢。那 Moment Lens 这已经是我第二次购买了。那我很不解的是，我上一次购买的时候呢是可以直送台湾的，可是我这次购买呢是没有办法直送台湾，我还要透过其他转运的方式送回台湾，所以中间又卡了光转运的时间又多了花了大概2-3个礼拜，因为这转运是透过香港那边转运，那香港那边现在好像疫情严重，所以转运的速度有点慢。好，那它有一个附一个收藏袋，然后还有一个镜头盖，大家可以看全部的东西就是这样，镜头盖，然后袋子，还有这个镜头。那这个镜头呢，它的这个
外壳呢，大家有看到这边一个大大的 M， 然后呢可以看到很漂亮很干净的镜头，然后这边这边大家有看到，这个就是它的刚有说到嘛，旋钮90度咔就可以把它旋进去了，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因为我现在是用 iPhone 拍啊，所以我等一下可能要换一下才能够让大家看一下装上去的样子是什么样子。好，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这个 Moment Lens 的快速开箱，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对 Moment Lens 有兴趣的话呢，大家可以去它的官网看一下这个东西。好，要很有爱啊，因为其实蛮贵的。好，那刚还有一个东西没开到，就是这个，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它的所谓的镜头后盖，大家可以看一下，这是它的镜头后盖，这边，掉出去了一个东西，剪一下，这是它的镜头后盖，这边有写 Rear Lens Cap， 镜头后盖。但是我不知道它怎么使用，我再看一下那个操作说明书，看一下怎么做镜头后盖使用。这个可以更换呢，总共给两个。好，我们再看一下操作说明书，操作说明书在这边，镜头后盖的操作说明书，我们看一下。这是前盖，它是把它粘上去以后，再来的话，用这个粘上去，然后呢？看到了，对不起，在这边，这个其实这个就是镜头后盖。刚才有发生录影中断事件，好。这个是镜头后盖，然后这是镜头前盖，盖起来是这个样子，那我们镜头就不怕摔坏了。好，就这样。然后我们继续来开箱其他的东西。把这个装回去。那这个是它的那个手机壳，那买的是这个蓝色的，它也有透明的壳啊，我透明壳已经有了，所以我这次去买蓝色的壳。好，大家可以看，它这个壳有支援那个MagSafe， 就是不是 MagSafe， 那个叫做什么 ？iPhone 最新的那个。那个 Mega， 我看一下对 ，MagSafe， 就是它这个后面有那个支援，完全支援 MagSafe， 所以说你有 MagSafe 套件的话，可以吸得很紧在这边。好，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手机壳，这手机壳质感很好它不管是做工啊，我先帮大家摸一下，这毛边都处理得很好，在这里面。那里面这边呢有绒布保护你的手机不会受伤。那这个按钮的位置也做得不错，这些孔位呢都做得很精准，然后呢没有毛边，说实在真的都没有毛边，每一个地方刮洞都没有毛边，因为这个东西不便宜。那再来一个就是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小小的东西，可就是因为这个小小的东西呢，让我们这个整个订单呢拖延了4个月。就是这个，这是什么？就是刚讲到的嘛，我这个镜头啊，要锁上去，靠什么呢？就是靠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把镜头锁上去给大家看。转一下，你看大家看后面哦，转一下，咔哒，它会有转一下，
转90度。哇，在这有点紧。好，好，就这样，转好了，然后镜头就锁上去了，那你就可以拍摄了。好，就这样，我们把它转下来。好，然后这个东西呢，我们就要把它装在这个手机壳上面，那就是把原本手机壳上面的这一个拿下来，换上我们这个。换上我们这个，这个好，来装上去给大家看一下。换上我们这个，咦，是这样吧？应该是这样，哎，刚刚装错了，把它推上去。换上我们这个手机的这个，就是锁手机的这个锁镜头这个盖子。哦 ，OK， 差一点点，还差一点点，这边没有推进去。A few moments later。OK， 好了。经过一番折腾之后，我已经把这个镜头盖装上去了。装上去就是这个样子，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待会我们可以把这个镜头呢锁上去。那它可以适用的应该是在望远镜头跟广角镜头。对，我记得这个是这个位置是我们的iPhone 的主镜头，然后上面是那个广角镜头。我们就把它锁上去。锁上去。OK。装上去以后就是这样子。那等一下我把 iPhone 手机装上去给大家看一下。然后拍摄的时候就是这样拍摄。OK， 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开启小铃铛。就先这样咯，拜。